家没有了，分崩离析，他们在问我，我被放回来了，暂时。可我不觉得我们做错了，但事情怀疑到了我们头上，肯定是那个杂碎老师，他告密了。我们会不会有事？被家里人打一顿也没什么，大不了就跑出去，我不怕这个，我就是看不惯他虚伪的样子，凭什么清高的样子，实则就是一个怂货，敢告我们的状，恶心。你还记得他跪下的样子吗？我想他死了，如愿以偿了。我是鬼爵，我在另一个世界等你。